高考后，考生最期待的可能就是收到自己心仪大学的录取通知书。八月四日，新疆大学邀请七位专家教授为新入学的4700余名新生用毛笔书写墨香萦绕、极具收藏价值的录取通知书。这份独一无二的录取通知书传递着新疆大学以及七位专家教授对莘莘学子的殷切希望。汉字是中华文明的重要载体，书法是中华传统文化的瑰宝。每一位新生收到老教授亲手书写的独一份通知书，必将成为独特的记忆。现场手书新生录取通知书的七位专家学者平均年龄71岁，其中最年长的是新疆大学人文学院的王宝教授。虽然已经91岁高龄，但他的古篆书法字字铿锵有力，字里行间体现着这位老学者对每一位新生的关心与关爱。新疆大学任教38年的王宝华副教授今年已经81岁，虽已白发苍苍，但依然精神抖擞。他告诉记者，自己从65岁开始学习书法，练习书法有近16年的时间了。今天为新生们书写录取通知书，感到很高兴。我们用我们中国的国粹，这个墨笔书法来写，也体现着文化传承。而且呢，我是用小楷，来写，体现着一种堂堂正正做人。写字一丝不苟，就是体现这种认真的精神。现任新疆国画院院长的王军斌老先生今年72岁，毕业于新疆大学，长期进行中国画创作，其作品以表现新疆山川风貌、胡杨、冰雪为主。这位满头白发的新疆大学老学长亲手为新生书写录取通知书，字里行间无不透露着对新生们的深切厚望。把我们这个多年来对书法的这种热爱，对书法的追求，能够传递到这个学生上去，也是对学生的这种这个三年书法方面的这种这个三年，做点事儿啊，又非常高兴。据了解，新疆大学2019级新生录取通知书为2件套的整体关联设计，封套正面、录取通知书、录取纪念几个字均由新疆大学经济学知名教授何伦志先生亲手书写。封套底图是中华传统文化的鲤鱼跳龙门元素，寓意着对新生及家长的金榜题名、喜庆祝贺及热情欢迎。今年录取通知书呢，就采取请我们的专家教授，然后毛笔书写的方式，是希望呢，就是通过这样一份录取通知书，然后能够带给新生一种中华传统文化尤其是我们的书法文化的一个这种精神的传承。通过这样一份非常珍贵的极具收藏价值的一份录取通知书，表达我们对新生的期待。据了解，七位专家教授从8月4日起将用时1周为新生书写录取通知书，预计这4700余份录取通知书会在8月底陆续抵达新生手中。